爸爸，你觉得美国大选到底谁会赢呢？是 Donald Trump 还是 Kamala Harris 呢？到底我们应该买什么股票呢？其实我告诉你啊，你留意这些大选的新闻，当吃西瓜，这个凑个热闹还可以。如果要听这些新闻来投资的话，一定是赚不到钱的。为什么？我现在看好多什么特朗普概念股，什么贺锦丽概念股。他们又会涨啊，到底是为什么没有用呢？其实呢，如果特朗普当选或者贺锦丽当选，的确他们的政策会使到一些股票受惠，他们就会涨；或者使到一些股票不利，他们就会跌。但是这个世界上有很多的专家，他们是全职在研究到底现在贺锦丽赢的百分比有多少，特朗普赢的百分比有多少，赢了之后哪些股票大约会涨多少，哪些股票大约又会输多少。换句话来说，这些信息有可能是很快反映在股价里面，所以你说的对，我们会看到贺锦丽概念股涨咯，特朗普概念股涨咯，这说明了市场是有效的。随着这两位候选人他们当选的概率及时的做出调整，那为什么你和我和普罗大众赚不到钱呢？因为当我们听到的时候，这个消息已经是过了一段时间，如果再从新闻或者是那些评论员讨论了之后，这个时间点又再长了一点。这些真正知道大选怎么样会影响股票的人，早已经买了，早已经把这个市场变得有效了。也就是说，该涨的已经涨了，要跌的也跌了。当我们再去跟的时候，我们是后知后觉，甚至更惨的是，要涨的已经涨过头了，要跌的也跌过头了。所以为什么我们去看新闻做投资的话，输钱的可能性其实要比赚钱的可能还要大。当然，可能一两次我们幸运的碰到了另外一些之后再发生的事情，给我们买对了，赚了钱了。但是我们不能够靠这一两次的幸运来判断。我投资了30年，我的经验就是说，看这些新闻其实是赚不到钱的。要不然的话，做新闻从业员的人老早应该发达了，而不是股神巴菲特这些不太看新闻的人了。那我们这些后知后觉的人看新闻投资是没有用的，但是这个市场上面有一些人是全职做这种事情，他们看新闻之后会去分析哪一些股票它可能是会受惠的。那有句话叫春江水暖鸭先知，那这些春江鸭他们会把他们的钱放在哪里呢？我们可以透过观察价格变动和成交量的变化来观察他们的钱放在哪里，而这个工具呢就是技术分析。所以技术分析有一个原则，就是所有的信息已经呈现在图表里面，透过阅读图表就能了解到市场对于这些信息的解读。那这里我来补充一点，当一件事情发生的时候，那件事情如果是改变了一只股票背后的价值，这个时候它的价值和价格就不一样了。那如果市场是有效的话，股价自然会朝着股票的价值那里去移动，缩小它们中间的 gap 这个差距。讲的具体一点，假设有一件好事情发生了，股票 A 它的价格现在是100块，但是它的价值从100块涨到了200块，那这个股价现在还是100块，你用100块就能买到价值200块的东西了，你会怎么做？你当然就会花钱去买了。当这个市场里面很多人追着去买这100块的股票的时候，这个价格就会往上涨，涨到110块啦，120块啦，最终会涨到200块。当它涨到200块的时候，我们就叫这个市场是有效的消化了那件事情，使到200块这个新的股价反映了它背后的新的200块的价值了。但是这个股票从100块涨到200块不是马上会发生的，因为当大家在买这个股票的时候，总不免有人看到股价涨了，他们要获利离场了，他们会抛售手上的股票，使得这只股票需要一段时间来消化它的估压。这个就是我们看技术分析能把握赚到的钱了。因为如果我们在这个100到200这个时段的早期买的话，这个时候股价从100块到200块就会形成一个趋势，而如果我们在这个时间段的前端买的话，
我们还是能买到便宜的股票，从而享受这个上涨的趋势了。但是我们要小心2点，第一点就是这个时段随着信息越来越透明，流通越来越快，这个时间段也会越来越缩小，所以我们的分析也要非常的及时，也要马上行动。如果要等到我们看到新闻，甚至看到评论员的评论的话，那肯定这个趋势的时段已经是过了。而第二点是更危险的，就是一般来说股价有可能会 overshoot 涨过头。用刚才那个例子，随着更多的散户小白去追这只股票，可能这个股价会涨超过200块，我们叫 overshoot。那如果我们是在200块以上买的话，那之后当这个股价反应重新回到了它背后的价值200块的时候，那我们买高了就会有损失了。给大家举个例子，在1月份的时候，我在300多块买入了 SMCI。在当时候呢，这个股票它并没有发布任何的好消息，但是我当时候就看到了3个买入信号，这也代表着那些春江鸭很大的概率正在偷步的买入这个股票，而我也在它发布盈喜和发布业绩报告之前买入了这只股票。而当这只股票在30天之内涨了超过250百分比的时候，到了人人皆知，连新闻、财务分析员都在分析、都在讨论这只股票的时候呢，也会吸引更多的人去买入，而这个股票又会再一步的被推高，很容易的形成 overshoot。那个时候你才去买入，很有可能已经是高追了。而当潮退的时候，你也可以看到高追的风险是很大的，在短短的45天之内，这只股票下跌了超过45%。正所谓走得快有肉吃，走得慢被人吃。那如果你不想做那只被人吃的鸭子的话，那你就记得要看技术分析哦。如果你想学习技术分析的话，我把我10年的经验总结成一个课程，你可以点击下面的资讯栏了解更多。那另外，苹果发布了最新的 iPhone 16，那很多网友呢也有问题想问，它发布了新手机之后，对它的股价会有什么影响呢？那其实投资一只股票，我们买的是它未来几十年的盈利，把它折现到今天这个价值。所以这个 iPhone 16，就算它卖1年，明年又有 iPhone 17了。所以 iPhone 16到底好卖还是不好卖，对整体未来30年、50年，苹果这家公司赚的盈利是非常有限的。所以你要问我 iPhone 16好不好卖，对苹果的股价，其实理论上来说是应该影响很少的。再加上一点，我们现在买苹果 iPhone 的人，其实喜不喜欢这个 iPhone 已经不太重要了。为什么这样说呢？我是常年的 iPhone 和苹果其他产品的用户，从07、08年开始，就从手机、iPad、iWatch、AirPods，所有东西都是用苹果了，而且我全家人都在用苹果。那我要不要用 iPhone 16呢？其实我很久已经不想再买苹果的产品了。第一，它赚钱太多了，一只苹果的手机要比其他的品牌贵很多很多。第二，如果新的手机它的卖点是 AI 的话，那我们住在香港或者住在中国大陆的消费者，可能很多的苹果 AI 的应用又用不上，或者不是美国设计的那个 AI。但是下一个手机会不会是苹果呢？会。为什么呢？我们一旦用了苹果的产品是逃不了的，因为我们周边的产品还有身边的家人都用了苹果的产品，所以我个人是会等到我的 iPhone 电池要坏了，这个时候才去换。所以这个是今天苹果面对的一个大的问题，就是用苹果的用户是越来越多人，他的粉丝还是很多，在西方的国家里面，高端的消费市场的占有率还是非常的高，但是他的客户的忠诚度是越来越低，很多的客户是迫不得已，没有其他的选择，这是他最大的隐忧。所以回答刚才第一个问题，它的产品对它的股价有没有影响呢？当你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再去看，应该来说这个产品发布会这个消息已经是充分的反映在股价里了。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的话，请你们订阅，因为我们会将复杂的经济和投资理论简单化的讲解给你听，让你更容易的学习和吸收。那我们下期再见。